真是太惨了，我忘记清空一些东西了，所以呀呀呀，又变成一只二了。然后说，我最近也在想，我最近一直也对于那个怎么说，那个我们的那个战衣系列，其实我一直都觉得做不太好，就是5AD 系列一直都做不好。我虽然我不知道怎么了，但是其实我在考虑要取消掉那个，然后换新的东西。不过，今天我们应该这礼拜我们还是会有最后一集啦，对吧？那一集完，我们就应该就会是结束那个5AD 战役的部分，虽然还蛮短促的，但是算了，让各位想看到想看的才是个重点啊。所以说，对啊，我应该很快就会转掉我们现在最不受欢迎的节目，当然是5AD 啦。如果说是那种我随便乱上传的东西，我可能还觉得没差，对啊，但是，然后说有些东西我就是想要保留，有些东西我就想要割舍掉，尤其是我还蛮可以接受 Age of Civilization 的东西可以一直连续换这样子的，OK，所以我也不知道，总之就是看各位的意愿啦，你们不想看，那我就会 ditch 掉。当然，我觉得我有时候也很坚持要留住一些东西，这是事实，因为我真的觉得有些东西应该要被关注到，所以我就很固执。这也算是我的问题，不过还请各位见谅。All right，我们要先轰炸。我知道拿上海应该蛮危险的，但是我想要尝试看看。我们一定要尝试，因为我们是尝试。什么东西？我刚才讲了一句很奇怪的话。好啦，反正不管怎样，我们的进攻行动毋庸置疑的会继续推。也很抱歉，我又秃锤了。哎，真的快变成频道日常了。就是我一直没有注意到那个我手机容量不够啊，然后就。一直轮回，好，我就应该给那个他们一点出路出去的，应该卡住他们。你们该投降了，yes，风暴行动的成功，代表我们的 Phnom Penh 可以有一些势力来扶植，我们可以恢复往日荣耀。而且这降临，这里没降临，有点难搞。好，这里到时候三级，好吧，那我们就请一个人出来，谁呢？我点你，我们的土耳其 General，我们很常见到他的，对吧？今天又轮到他大显身手，我们继续行动吧，不用 care 这些家伙。哦，居然还剩下一丁一麦麦血，真的是很惨淡呐、啊。让我先打击这个地区，好让我可以拿这里的城才行。啊，Indonesia，我们又面对他们一次。哦，这次我一定要认真努力的把他们击溃。哦，看我们的飞弹、导弹攻击，重重出炉。什么叫重重出炉？你问我？当然，这是我随便乱编的词。话说，我们现在赚钱其实还不够多诶，因为我总觉得我们好像一直被那个，一直用肝钱呐，对吧？每回合都要用肝一下，真是不太正常。以我们的扩张脚步来说，我们现在应该早就已经坐拥金山了。不过，现在这样我也不觉得讨厌，就是反正基本上我们军队的实力很强。现在的状况就是这样，军队实力超群，然后我们就一直行动而已，non-stop。话说巴西拿两个港诶，还蛮让我不爽的，但是算了，He is an ally and we had a great time here。我们在这边有一个好时光，所以我们就不跟他们追究。起码我们占领所有陆地岛，吼吼，他们每个人都没办法经过我航母的一番轰炸，直接变成渣渣。They crept. OK，然后这边有一些家伙在。
智利的港口，我们来了，我们一定要拿下智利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就觉得那个港口被大家忽，一定会被大家忽略，所以我们就要冲过去拿，这样子而已。我希望我应该也会在 Phnom Penh 扶持一个将领，然后我要弄 Tier 4，很好。等到这样之后，这样 Phnom Penh 就可以直接蹦出一个 M1 Abrams 将领。对，我应该会让曼斯坦因担任哦，因为我觉得这个地区很需要 blocking，很需要一个大规模突破。OK，好，这回合又完毕了，那我们下回合见。好，也没有了。这里的过回合很快，我们不需要去按那个的。哎呀，北韩还想要垂死挣扎的守备这个城市，釜山这座城市。We will teach them a lesson for not getting in the way of Americans。别占尽那个美国人所站上的脚步。啊，让我们攻击。让我们包围，把这个海岸线全部归我们管理。太优秀了，不愧是我们的土耳其将领，Our General。轻松轻松，可惜我们没有那个登陆部队。哦，连一台坦克都可以消灭这里，哦。都可以拿下这里，讲错了。呀，这个岛屿是我们的了，这就很像一个超级大型的中途岛而已，简单的不行。呵呵，这样的形容好像很美国，对吧？哦，我可以说我在 role play 啊，完全就是在 role playing America。老实说，我也没有什么，我对美国也觉得还好啦。Oh, and we're playing as America. Let's praise the America, alright? 让我们赞美这一切。好了，让我生成一个 A1 Abrams 在你的领土。Yes, and Manstein, you get into it. 很好，他上任的第一个步骤，马上就是把消灭对手。哦。话说我忘记去看台湾的回合线是那个回合线了，哇，有点可惜。不过，好吧。Sometimes this just happen. Yes，我们终于进去了，就像我们的那个大入侵一样，银川登大登陆一样，我们一下就进来了。当然，我们还是要拦截一下这些对手。我有点想自己拿诶，因为我觉得那个，因为中国的回合先嘛，所以他们应该很高级就会把东西给拿回去。那、不过没关系啊，我们让那个坦那个那那坦克踹一踹这样子。OK，攻击这座城市超没有效率的。好吧，不过我不 care，因为加拿大也在往那边行动，太棒了，一定有越多援军越棒啊。我们已经把那个中国的海军给消掉了，他们好快就被销毁了。其实，哦，都是他们几乎同时抵达，因为都是快要一回合的时候行动，应该说他们都只差一回合就可以到了。OK，好，我们要面临这个全战役最困难的地区了。OK，就在这边海上封锁的部分呢，我们要突破他们。而且不恋战，直接冲过去这样子，哦，就看我们的海军支援想办法多绕个一个，多绕一个是一个。总之，对啊，小心点，We need to be careful。然后我也不会抢别人的港口，所以也别说什么，哎，你就不抢别人，你就抢别人的港口。OK，they are defeated。好。接下来就是下回合的时间。哦，理应上我要录16分钟才行，因为上一集录了14分钟。哈哈哈，哎，
还蛮尴尬的，真的是，真啊，他们没有拿，算了，我自己拿。I take it myself, okay? You. 不过能被打败了，哦，真的有点不知道哎，我觉得是我的 AI，我的伙伴有点不够强的关系吧。嗯，唉，毕竟这游戏每一次我们拿的时候，我们有哪一次是靠盟友的实力赢得胜利的？哼，在后期的那个这个在后期的系列才有办法说，哦，AI 真的帮我一个忙这样子吧。啊，先慢慢坦克登陆，飞弹攻击，拿下首尔，啊，拿回南韩的地带，真是太棒了。他们这样真的太慢了，让我们行动，让我们行动。准备行动呀！Yeah, 看我们拿下那里，swiftly，and here swiftly，哈哈哈！哦，他可以反击我诶。好了，反正他回不来了，He will not return。倒是东南亚，我希望可以堵住一下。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因为我觉得他们应该会很快就会弄一堆东西过来。哈哈，这个海岸地区又是我们的，然后我们又要让曼施坦因大展身手了。我还以为我还需要占领。All right, some big tasty enemy here。哦，不过他们。Pack，那些家伙派了一些人想要阻止我啊，可惜我们人数没有那么多。Goodbye，哈，我们血耻了，连新加坡都背叛我们，这个世界线很奇怪。虽然新加坡跟美国之间的关系一直都蛮中立的，呵呵。呀，干得好哦！Yes，冻住，不许走！很好，摧毁这队炮兵。哈，印度尼西亚真的没什么能力了，让我们一起。哦，这边有敌人的港口。OK，我们把越南的海军都给消灭掉了吧？我觉得，他们就是很 annoying。很好，我们在这边有很大的进展，然后我们要继续穿过，就是像陨石群一般的敌军群。哦，一般的队伍根本就承受不住这种攻击。我们承受得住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是 America 啊，当然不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当然是因为我们的东西降临真的很强。All right, let's go and go, going forward, that 很好。Next one，只有海军需要做恋战的小步，需要恋战，其他队伍就尽快登陆。这是史称非洲大登陆的行动，就让我们慢慢展开。好，一轮炸掉那个运输舰，他们怎么都不派一些真正的海军来拦我啊？他们都是下水饺一般的送一堆陆地部队进到运输船来跟我打，有时候我都不知道为什么他们那么做。All right，智利被打败，是我们下的手。好，我们可以去南非吧，因为南非毕竟也是我们的对手。哇，不过这真的会很远呢。看这个目标位置，好了，不过不管怎样，我们都在行动，对吧？We are here to civilize the mankind。好，挡住这里，让他们不要上来。
啊，我不应该把他打爆了，真的是太可恶了。Well, then 我们不要用核弹，那我们用飞弹。Missile attack inbound. Go, go，再来一发，再来。Another one. Yeah，太棒了。我就在想这里，好，让我弄那么久，看我一下把你打掉。啊，继续行动。又是一场偷袭，偷袭！They strike us hard。哦，糟糕，那给你一个 stealth bomber，可是 stealth bomber 好贵哦，真的颇贵。好啦，算了，我们就用一般的东西吧。我按错了，啊，这好糟糕，我没有拿到土地，按错了。哎，好啦，不过嗯。我们今天就先到这边结束吧。我们今天进度超前啊，在东南亚，在中国，在日本，在韩国，在印度尼西亚都拿到一点土地，然后美洲也已经被清干净。嗯，我们要真的要穿过这些敌人集群，还蛮让我感到紧张的。因为说真的，我很怕大部队在海中被打残，所以我们只能靠海军跟那个运输船联动啦。反正赶快把那些家伙干掉就对了。然后欧洲的局势其实不那么乐观，但是我想我们从非洲先做起会比较好。非洲还很零散嘛，对吧？我们直接冲过去根本不可能会有什么好结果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结束，我们就下部影片见。我再次对我忘记看储存空间的作为感到抱歉，那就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，QQ。